就是很开心嘛，因为属于是我们中国人自己的节日嘛，我们肯定要很欣然的去参加嘛。反正带着小孩子要讲解一些我们中国人的传统习俗在哪里，这样的来源是什么样子的，希望我们国人都能够那个好好的来举办我们自己国家这种节日，把我们这种传统发扬光大。每年端午节都互相探访嘅，初五咧，阿契爷就先嚟睇我哋契仔，初六咧，我哋去拜候契爷啦。我听日初六我就去拜候契爷啦。过年啦，佢延步有延步嘅诗会啦，华有华光诞啦，我哋依边有三月三啦，呢啲我哋都系互相会传承嘅。然后咧有咩大喜事咧，都互相邀请对方嘅。